一个就是呢，肉身要成佛；第二个，想要脱离的话，你不能脱离耶，因为你会勇堕恶鬼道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呢，你会被打入当恶鬼的奴隶呀，好恐怖哦！所以人家不敢逃嘛。我要请 Grace 来帮我分析，到底啦，他们是怎么吸金炼金的呢？因为王教主啊，自称为正，只要有正的地方就有炼金术，跟木可一样啊，木可炼金术啊，那它更不一样，人称佛界的点钞机啊。好。自带跟各位讲，第一个你可以选择线上。等一下，我可不可以去那边？我怕我笑炸。你要先去那边。他还会有点超级的配音。我不要笑炸。主持人一起来，我们要一起哈。